在美媒的渲染之下，乌克兰局势似乎一触即发。为了告诉全世界乌克兰现在很危险，俄罗斯一定会入侵，美国将乌克兰列为高旅游风险等级，呼吁在乌克兰的美国公民尽快撤离。近日，更是连美国驻乌克兰大使馆都关闭了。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还发出战争警告，称乌克兰局势随时可能失控。而乌总统泽连斯基也在煽风点火，称他已得到消息，俄罗斯将发动攻击。但是泽连斯基并没有拿出任何证据，只是在渲染紧张气氛。近日，中国外交部召开记者会，有媒体询问中国使馆人员是否会从乌克兰撤离。汪文斌则表示，中国驻乌克兰大使馆还在正常工作，将继续与在乌中国公民和机构保持密切联系，渲染紧张气氛。这是美媒的拿手好戏，他们具有无中生有的强大能力，制造出一场乌克兰危机。对美国政府和媒体来说，简直太容易了。其实稍有点国际常识就会明白，大使馆不是难民，很少听说一个国家内部发生动乱，其他国家就撤大使馆的。美国的做法不过是为了渲染一种恐怖气氛，给俄罗斯制造压力。事实上，最近各方都在忙着缓解乌克兰局势，天天把战争挂在嘴边的其实就是美国自己。然而这个最喜欢谈论战争的国家却是离战争最远的。到目前为止，美国没有任何向乌克兰派出作战部队的计划，但却一直忽悠欧盟和北约在俄乌边境地区与俄罗斯进行对峙。他只用了很小的代价，或者说只是动了几下嘴皮子，就把欧盟和北约绑在了自己的战车上，可以说是一本万利。其实对于美国这样的把戏，欧洲都很清楚，但他们为什么摆脱不了美国的魔掌呢？原因很简单，俄罗斯在历史上给欧洲留下的阴影实在是太大了。正是由于根深蒂固的俄罗斯恐惧症，美国才能在安全问题上对欧盟随意揉捏。苏联解体之后，美国与欧盟之间的相互需要变得不再那么迫切，欧盟独立自主的意识越来越强。但现在美国把中国当成了头号敌人，集中在全球的资源搞自己的印太战略，这很有可能造成欧洲进一步离心离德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炒作俄罗斯的威胁让欧盟时刻处于深深的不安全感之中，他们对美国就不敢生有二心，心甘情愿地跟着美国反华。因此可以这么说，美国炒作乌克兰危机，其真正用意就是为了整合自己盟友内部，要想恐吓自己的盟友，制造出来一个战争假象是最合适的。乌克兰的危机迟早会收场，而且不会发生大的战事，但经此一劫，欧洲别无选择，只能跟定美国老大哥，反俄反华都要跟美国配合。可以预见的是，欧盟与中国的关系将进入一个比较艰难的阶段，这需要我们未雨绸缪。